也搞松了，也搞松了，不应该松。我是石头。你弄完第七座山，我就不许往前走了。你逍遥第七座山搞定完，我们就往前走。这是个大座山。那我就不跟你走了，还有一万来。医院的时候，我要把这一座山慢慢放到这一座山。要吗？你这样子了，不能打。这能打。今天早上你要根烟嘞，老婆。啊？要根烟嘞。这里不行。你干啥？觉得很？觉得很好使。我是要来来，你家把这顶爷爷。现在就。我也在我面前抽烟，不抽。你老公没完了？我现在只放耳机了，没得人抽的。对，估计对。对呀，哎呦，哎呦，搞这样子是不行的。你逍遥，你躺在地上，躺在地上舒服些。现在好了。哎呀，不能打。哎呀，好烫的去喽！哎，真舒服。这么喜欢就划得来。另外，不行，另外去了。谁找来帮我拍一下？快快快！不要踩了我的伞。我背上有没有沙子？给我拍一下。快点。屁股上面有啊，给你拍。背上有没有？越拍越脏，快卡给你拍。哈哈。背上有没有？背上没有，嗯，背上没有。拍拍的，搞到了眼睛这里。不是，是他手比你背还脏。哎呦，把我的脸要不要来躺一下，很舒服。好呀，真是舒服。有有，他哪故意去吃他们？怪其他人已经躺过了汗。这个手真的是放在那里，这里。一点吗？可能他会有风湿的话，躺下子是好。嗯。我们去六间房睡大炕去，天天唠。看，爸，你看我给你编个最大烟雾的魔术，好吧？最大烟雾，看到吗？真厉害。嗯，再来一个。看看。那里去可能也蛮好。你熬好久了。你的天，看要不要躺嘛？躺一下，躺下来躺。走。躺一下。我的山还没。嗯、把这点弄完，我们就走。好。你不躺吗？躺一下。你躺一下，我抽点烟。还有一点点。我刚刚等。我走完了。你要不要走进去？这个衣服不太脏，姐姐的衣服是。爸，啊、你看，这是我第七座山。哇，你已经做了七座山了呀！这是七座山合体的，怎么样？非常好，这是一个超级大山。给我手机。他那个柴火的话，他也需要烧。烧那个关关就烧了，这一个晚上都可以。嗯，一晚上。哦，它不是一直烧，就是过一天冷淡的时候，就把整个炕烧掉了。然后你就是，哦，那里面不要放柴火，里面不要放。我以为你放柴火。好大一只山。
爸，你看，这是我。来这边，来这边。看，这个是我拍的。哇！你看，这个是那个山。哦。然后这个。我看看。嗯，这个山拍的真好，然后还把爸爸也拍进去了。嗯。你看，你看，这个就是那个山了。哇，好厉害哦，超级大山。你看，这个就是那一座山。嗯。啊！勇是真雄哥，孟哀哥。我的汽车军队到底在哪里？汽车军队是什么意思？爸爸爸爸妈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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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早就弄好了。听我的。走吧，那我们往前走吧。湿气太重了，它那个地下湿气、潮气、湿气都憋在身体里面。湿气没问题吧？它就是本来都是。湿气怎么没问题呢？因为它不是说你。当然没问题啦。你去泡桑拿什么的，泡温泉全是湿。李夏在给我打电话呢。你的手机快点接。好，我接。快点接。好。接。爸爸还在打开呢，爸爸手机慢。你看，还在打开微信。接。现在进入了这个界面了。嗯。好了吗？你看这个是沙，这个都是湿的。你洗澡不是不是？我洗澡洗什么？你看，你好，你看那地来的哈，根本就不是。你这个湿的咯。没问题啊，就算是湿的也没问题。你看。舒服，舒服，舒服，我这里也是痒。你们换来。这个地方痒是什么意思？它是热敷了，它痒，它熏，它熏。率先翻倒。好，我们。